呆呆童书多元家庭篇。嗨，我们的家不一样。有一天在课堂上，老师要大家介绍自己的家庭。阿贵老师说，每个人都有独一无二的家庭，每个家庭的组成都不一定相同。请大家在图画纸上画出自己的家人，让大家来认识你的家庭吧。小狗阿光一下子就画好了，抢先说：我的家里有爷爷、奶奶、爸爸妈妈，还有一个妹妹，是个3代同堂的家族。爸爸妈妈平常要工作到很晚，所以爷爷奶奶会陪我做功课。我最喜欢爷爷奶奶了，因为他们都会给我好多好吃的食物。接着轮到绵羊小姐向大家发表。我是家里的独生女，我的妈妈是外国人。妈妈说，刚和爸爸结婚的时候，要适应新的环境很辛苦。不过爸爸会教妈妈说这里的语言，妈妈也会教我们说她的母语。等到我们回去探望外婆的时候，就可以跟外婆聊天了。兔子小草的图画纸上画了好多只小兔子，他向大家介绍：我们家3兄妹和妈妈住在一起，我是家里的大哥哦。妈妈平常一大早就要出门上班，我放学之后会去找弟弟、妹妹，等妈妈下班后一起回家。我最喜欢和大家一起吃晚餐，一起分摊家事。猴子阿奇看了小草的图，打趣地说：小草只有画妈妈，我是只有画奶奶，跟其他人都不一样哎。阿贵老师向大家说明，每个家都有不一样的地方哦。在世界上有各式各样的家庭，有的人和爸爸妈妈住在一起，有的人和爷爷奶奶住在一起，有的家里只有一个爸爸或一个妈妈，也有的家里有2个爸爸或2个妈妈。大家要互相尊重和包容哦。到了下课时，猫咪阿月的图画纸却还是一片空白，闷闷不乐的不肯分享。好朋友们围过来关心他。